豐田 Hiace、Toyota Hiace 是一款由日本豐田汽車所生產的一款小型客貨兩用車，於1967年推出市場，至今推出至第6代。豐田 Hiace 的引擎設計主要分為柴油及電油兩個版本，並有不同的規格，甚至有區分商務版及至尊版，以配合不同行業的需要。本港早於1970年代引進豐田 Hiace， 此後本港路面上大多數的客貨車均採用豐田 Hiace， 原因是容易維修、省油、操控容易，而且耐用，深受歡迎。絕大部分駕駛學校例如香港駕駛學院，均是採用豐田 Hiace 作為教練車。另外，香港政府亦有為多個政府部門，如機電工程署、食環署、康文署、消防署、警務處、海關等，購置了多輛電油版豐田 Hiace 客貨車，直到政府實施柴油商用汽車15年使用期限之後， Hiace 在香港的市場佔有率才下跌。此外，有部分學校私家小巴亦採用豐田 Hiace 的型號，全數均為12座位版本。另外，亦有部分巴士公司及小巴營運商使用豐田 Hiace 作為工程車。時間差唔多，再見。